这么爱分享 fact。 不知不觉不问不痛不痒，多少了时光，不确定的某个夜晚，早上泪悄悄流淌，毕竟是舍不得，舍不得你。睡觉，睡觉，你明白吗？睡觉，哦，睡觉，我知道，跟我一起睡的。我安静听着小棒，用威严那忧伤。你的爱被埋葬，恨被收藏，痛应该原谅。我的爱不用讲，恨不用想，思念在发烫。真的，不要推我，来吧，不要，你在干嘛推？我想推你，啊，你推，你把我，你再把你推掉。而且你现在卖油还是不如新的工作。说了不就又现又是肖战？他不给你名字，我。时间不知处，继续吧。那你不如告诉我，你们家最近什么情况？不确定的某个夜晚，早上泪悄悄流淌。街边天气微凉。小宝，这样啊？大美女，够了吧？够了，够了。来，往左边，左边那边走。不到你为我坚强，感觉得到你对我说谎。我安静听着小棒，用威严那忧伤。你的爱被埋葬，我说的是 love you， love you， yeah， 一生。我的爱不用讲，恨不用想，思念在发烫。抖音。